好，大家下午好。在今天的时候，最主要受到锋面云带的影响，所以呢，从北到南都有局部的阵雨的状况出现。不过整体来说，现在锋面带的水汽正要逐渐的离开了。而今天南北的天气也不同，北部中午的高温只有20，现在的户外只有19度哦。但到了南部地区的高雄，中午在30，可是呢，台东的大武在早上10点48分的时候，温度状况已经到了34.8度，因为最主要在于偏西南风。过了山，产生了焚风的效应。好，我们来看什么呢？因为再过几天啊，就清明的4天连续假期了，所以我们就来看看，在未来这几天我们的天气状况会怎么样的变化。先来注意到，礼拜4明天的时候呢，多云时晴转晴。天气状况来说是晴朗的，只有在中部以北早晚的天气比较偏凉，因为锋面带走了，加上那个水汽发展也离开了，所以在今天晚上的天气开始好转，明天就是天气晴。不过要注意一件事情，就南来北往的话，早晚的北部地区是比较偏凉的，而到了南部地区仍然是中午暖。但这样的好天气到礼拜5的白天。礼拜5的白天的高温部分，北部在27、28度，你看今天才19、20哦，到了礼拜5的时候，可就到了27、28喽，所以这温度的差距来说变化还蛮大的。但往南走呢，可就在30到31度的高温。周5第一天的假期的好天气，好好的安排活动，要扫墓，上山去都还蛮适合的。不过要注意一下，下午的时候呢，山区会有一点午后雷阵雨，主要在这个中南部的山区。但晚上的降雨状况来说，会随着锋面带前缘的云层开始接近，雨的部分又开始要出现喽。在周5的晚上开始，接着第2天的假期，礼拜6，你出门去要注意什么呢？行车方面要注意，礼拜6的天气有点像今天这样子，锋面带逐渐的通过的过程当中，由北往南都有局部的阵雨状况出现，所以雨区行车要留意，伴随着有时候会有些阵雨或雷雨的现象，山区比较容易会有一些雷雨的现象出现。而到了星期天，锋面走了，又是天气好了，但星期天的晚上，另外一道锋面前缘的水汽发展又开始随着西南风再度的进入，接着最后一天的假期又有雨。北部又是凉凉的24度、23度，而到了南部地区还是在30度的高温，所以我们可以注意到这4天的连续假期来说，在周6跟周1有2波的锋面会通过，而对于我们的天气形态来说呢，局部性的起雾现象，从周6、周日、周1还有周5的晚上都容易会出现哦，所以你外岛的航班要留意。还有一个就在西半部地区晚上行车的朋友要注意。好，我们接着就来看今天的降雨状况，可以注意到这雨的部分啊，西半部地区有雨，东半部地区只有云多。那降雨的状况来说，在早上是北部。到了接近快中午的时候是中部，那下午的时候呢是在嘉义还有南投的山区。那现在呢可以看到南部只有还是多云时晴哦，因为锋面的水汽要走掉了。好，我们接着就来看一下色调强化的云图。从这张云图当中来，我们注意哦，北边的高压系统已经开始逐渐的南下了，冷空气开始下来了。台湾上空的云层发展量来说呢，也随着水汽带逐渐的正在离开。可以看到这条就锋面，很明显的比较明显的降雨状况会在日本，那再来到琉球群岛，台湾上空只有零星的水汽在通过。那对于我们来说，今天的云层已经要逐渐离开了。那目前只有在南部地区是一个多云到多云时阴的天气，而在整个中部以北的云层也随着北方的高压下来，开始带进来凉凉的空气，所以北部现在温度只有19度，就是跟这个东北风有关了。好，我们接着就来看一下动态的云图啊。动态的云图中，我们很明显可以看到这云层走向。先来注意到，在今天早上的时候，云层要逐渐的通过，到了接近中午的时候，云层开始逐渐的往南的方向移动到中部地区。下午的时候，再嘉义到台南这边，你看云层已经逐渐离开了。当这个云带逐渐离开之后，我们的天气开始好转。好转的最重要原因就注意到华南这边，这边并没有明显的水汽发展，所以整体来说，明天的天气反而就是相对之下比较稳定。白天的阳光照射之下，温度上升幅度在中南部就比较明显。北部的话呢，就是因为有一点微弱的东北风吹进来，相对之下早晚的天气凉。明天白天的阳光出来之后，温度也会上升，因为明天高压要东移出海了。好，接着就来看到地面天气图了。地面图上我们可以注意到，锋面带的位置正在逐渐的离开，前半段的锋面系统将会东移，后半段的一些零星的水汽发展将会在往北抬升到大陆的长江以南地区，在这里形成另外一道锋面，而这道锋面就是到了礼拜6会接近我们的
系统。那对于我们来说，今天晚上北方的高压系统在东移进入到达东海之前的时候，会为我们带来比较凉的空气，所以呢，晚上的中部以北的天气温度明显的要下降。对于中南部地区来说，中部以南就大概苗栗火焰山以南来说的话，晚上的温降幅度就不明显，因为这个高压系统是一个偏弱的冷空气呢。那目前来看，礼拜六一道锋面在通过，下个礼拜一另外一道锋面通过，所以清明4天的连续假期，天气状况来说，只有在算礼拜5比较稳定，后面几天来说的话，就断断续续的会有些雨，而这雨不是一直下哦，就时而有时候云层进来就有雨，没有云层的时候，天气就会比较稳定。好，我们接着来看一下温度状况，在白天的外岛地区还是属于早晚的天气比较偏凉，都为多云到多云时晴的天气了。那在马祖的天气转晴，澎湖。在明天早上会有点短暂雨，因为海面上还有点零星的水汽发展的影响。而在台湾本岛部分呢，整个天气形态来说都逐渐的转为晴朗。白天的阳光照射之下，北部的温度舒适，但早晚凉，早晚18度哦。到中部地区的日夜温差变得很明显，南部地区呢仍然是中午暖，南部还是明天会有机会到30度哦。而在东半部地区是早晚云层量比较偏多。小叮咛2件事情要提醒，最主要在西部跟外岛地区清晨有雾的状况，清晨出门行车的朋友要特别的注意，还有早晚天气凉了，早出晚归骑车的朋友要保暖，小心别感冒喽。